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爱上云朵小圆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开箱一个玩具——奇妙萌可爱心魔杖套装，还有一个奇妙萌可竞合魔幻套装。哇！这个呢叫爱心魔杖。我们变身吧，爱心萌可。我发现啊，按一下这个爱心，它就可以换首歌。这个呢，它叫爱心萌可，还有一个爱心戒指，它的翅膀是可以动的。有3枚萌可勋章，这里还有一个爱心萌可，还有一个爱心铃铛，送给台子挂脖子上，台子喜欢吗？这里还有一个镜盒，可以挂在脖子上，我试试看。猜猜好不好看？翅膀和戒指一样，还是可以动的哦。现在我把它打开，有一个镜子，然后这里有个凹槽，这是3个按钮，我们来试试看。看一看神秘星球的淘气包会找到什么？这是下一首的意思。现在我们利用拆开来的勋章和2个萌可来解锁更多声音吧。肯定是附近有芒可出现就，这肯定是芒可干的好事就。闪闪亮亮传送光波，回到魔方里吧。接下来我们试一下其他的勋章会发出怎样的声音呢？比赛不需要任何理由，胜利最重要。看招！比赛开始啦！赛赛芒可，给我站住！好，我们再换一个，这个是怒怒。冷静，我要冷静，伙伴。哦，我这么生气也是有理由的呀，伙伴。怒怒王可，捕捉成功。好啦，喜欢我的视频，别忘了点赞、关注加评论哦。